감사합니다. 더럽고 추하고 너무도 비옥한 죄인입니다. 一起来做默想祷告。我父上帝，上帝饶恕我们，上帝能让我们成为崭新的新人，使我们有新的开始。主啊，因我犯罪得罪了上帝，因我祖宗犯罪得罪了上帝，因我的罪恶，我平时多么的爱说谎，我却意识不到，我经常自己欺骗着自己，我却意识不到。求主怜悯我，饶恕我的罪恶。主啊，我是多么的顽梗悖逆，我内心是多么的邪恶肮脏呢？求主饶恕我的罪恶。在今夜，求我父上帝怜悯我们，使我们每个人内心领受上帝的话语，使我们每个人都能够经历上帝的同在。主啊，求主赐福于我们的家人，使我们的家人从罪恶中获得释放，得以自由。求主赐福于我们的儿孙，使我们的儿孙领受上帝的话语，做上帝的见证人。主啊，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们能够为人类的灵魂得救赎而活，使我们真实的做爱国者。主啊，我们没有为身边的灵魂祷告，这是我们的罪恶。求主饶恕我们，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们听从顺从于上帝的话语。在今夜，求主医治我们的疾病。在今夜，求主解决我们所有人的困惑。主啊，很多学生正在准备考试，求主怜悯这些学生，赐福于这些学生，求主赐给这些学生智慧、明哲、知识与谨慎。我们相信上帝赐福于我们，使我们越来越好。奉耶稣的名感谢先祝福祷告，阿们。我们一起来信仰告白。我信上帝全能的父，创造天地的主，我信我主耶稣基督，上帝独生的子，因圣灵感孕，由童贞女玛利亚所生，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，被钉于十字架，受死埋葬，降在阴间，第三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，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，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。我信圣灵，我信圣而公之教会，我信圣徒相通，我信罪得赦免，我信身体复活，我信永生，阿们。我们一起来找一下约翰福音十六章九节，在现场听讲到的信徒们也听得清楚吗？好的，感谢主。在这今夜，我们献昼夜礼拜，这是上帝赐给我们的非常庞大的祝福，使我们通过昼夜的礼拜领受庞大的应许啊。在这世上，我们有时候经常晚上睡不着觉的时候，这正是上帝给我的声音，让我起来祷告，向主忏悔祷告啊。靠着主耶稣基督的宝血，认识到我是罪人了，求主饶恕我的罪。四分之一向上帝认罪，四分之一求上帝饶恕我的罪，四分之一求基督耶稣的宝血洗净我的内心的罪恶，最后一个四分之一就是发自内心的有感恩感谢。这正是约拿的神迹，约拿在鱼肚子里的时候向上帝认罪悔改了，知道有发自内心的感恩感谢呀。约拿书二章九到十节呀，这正是领受了创世纪三十二章的祝福。那么我们先读一下约翰福音十六章九节，一二，为罪是因他们不信我，阿们。不相信上帝的话语就是最大的罪恶了。很多人说我信呢，其实呢，我们都意识不到我内心到底有没有这真实的信心呀，甚至连创世纪一章我们都没办法相信。创世纪一章，上帝很明确地告诉我们，上帝是通过上帝的话语创造了这整个世界，我们的存在，这自然界的存在，都是因上帝口中说出来的那些话。这是多么庞大的，这是多么庞大的应许啊！我们找一下希伯来书十一章三节，希伯来书十一章三节，我们读一下，一二，我们因着信
就知道诸世界是借上帝话造成的，这样所看见的并不是从显然之物造出来的。阿们。从无到有，上帝是用上帝的话语创造了这一切，所以上帝是全能的。我们今夜来到了主面前，来投靠主。那么通过这一昼夜的祷告，通过这一昼夜的礼拜，上帝赐给我们的是庞大的应许啊。本来面临死亡的人，结果得以搭救了。本来面临的一种困境，得以拯救了，使仇敌变成朋友啊。而不相信这应许的，就是在犯罪了。很多人不相信是上帝创造了这世界。大家知道，在这世上，很多人相信所谓的什么进化论啊等等，这信心不是靠自己能得来的。上帝赐给我了这信心，我才能相信这一切是上帝创造的呀。希伯来书十一章三节，我以为我信，这是在说谎。以弗所说二章八节呀，靠上帝的恩典，因上帝怜悯我，因上帝爱我，上帝赐给我了这份信心。只要相信上帝，就有奇迹发生。很多人说，主啊，我很想领受这份奇迹呀。大家相信上帝是全能的吗？我们人内心如果没有与上帝同在的话，我内心就是属魔鬼了。那我内心要与谁同在呢？上帝是最爱我的，甚至比母亲更爱我。在这世上是上帝最爱我，而且最了解我的处境。这世上任何人都帮不了我，也不认识什么是爱，而唯独上帝是爱我的。我们找一下以赛亚书四十九章十五节。我们今天每个人带来各种各样的问题，很多困惑，因生活中遇到了困惑问题，我们来到了主面前来求告主，来投靠主。很多人为了改变一些运气呢，就搬家，但是搬了家了之后呢，还一样。那比如说在我们的故乡呢，在一个地方呢，至少有五六代人一直常住啊。但是呢，这世上有一种规律，就富不过三代，穷不过三代。所以贫穷了，就因为面子上过意不去，就离开那个原来居住的地方，去搬到其他的地方。上帝给我这么庞大的恩典，向我施怜悯了，让我有吃的，让我有穿的，而我还始终不承认上帝的恩典，不认识上帝的话语，甚至不承认上帝的作为。结果呢，一直上帝给我机会认罪悔改，上帝给我机会认识上帝，而我们始终却悖逆，甚至违背上帝的话语啊。申命记二十一章，当我朴牧师认识了福音的这话语之后，再来重新读这些历史故事中的时候呢，就发现，哎呀，其实这一切都是上帝的作为呀。这世上哪有风水宝地吗？一个人成了有福气的人，与上帝同在的人，无论这个人去哪里，就是风水宝地呀。提摩太前书六章啊，我们经常给自己找借口，这个事业现在不景气，不是事业不景气，不是经济不景气的原因，是我的原因呀。蜂蜜永远是甘甜的，会招蜜蜂啊。我身边没有蜜蜂，是因为我并不是蜂蜜呀。以赛亚书四十九章十五节，我们读一下，一二。妇人焉能忘记她吃奶的婴孩，不连续她所生的儿子？既或有忘记的，我却不忘记你。阿们。在这世上，我们人人都喜欢自己的母亲。当然了，或许会有一些少数说我跟妈妈的关系不好，但是再坏的人，我们都喜欢自己的妈妈。那么在这世上，我们都会承认母爱，母爱特别的庞大。而尽管这样，母亲在迫不得已的情况之下也会丢弃自己的儿女。
那这时候呢，很多儿女呢也会理解父母的处境。哎呀，我妈妈多么多么痛苦，才做了那样的决定呢、啊。大家知道，当时贫穷的时候，真的吃不上饭的时候，真的没办法，迫不得已丢掉自己的孩子。而上帝绝不丢掉我们，上帝绝不放弃我们呀。那上帝的爱是如此的长阔高深，而我们为什么不相信呢？不相信上帝的话语是犯罪呀，而且受审判。而相信上帝的话语，就能领受这庞大的应许，能领受这祝福。这大家如果不相信上帝的话语的话，那这多么的遗憾呀！很多人相信自己的祖先，很多人呢祭拜祖先，觉得祖先能帮自己去祭拜祖先。我们找一下约翰福音8:44吧，我们来认识一下我所拜的这祖先到底是谁呢？约翰福音8:44呀、啊。世上的学问理论呢，教导我们的并不是最真实的，唯独上帝的话语教导我们的是最为真实的，是真理啊。父母再好，父母这世上的一切并不是父母的作为啊。我们人都是被造的，父母也会有一天离开我们去世。那很多人说要祭拜死去的父母，而死去的我们如果祭拜死人的话，那是相当于祭拜什么了呢？我们读一下约翰福音8:44一二。你们是出于你们的父魔鬼，你们父的私欲你们偏要行。他从起初是杀人的，不守真理，因他心里没有真理。他说谎是出于自己，因他本来是说谎的，也是说谎之人的父。阿们。我们刚才读了，你们是出于你们的父魔鬼，这就是告诉我们，我内心，我们人都是罪人，我内心都是属魔鬼的。哦，那么我父母的内心也是罪人，也是属魔鬼的呀。而唯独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搭救我们脱离这一切罪恶。不信耶稣基督的时候，我们都成了魔鬼的儿女，魔鬼成了支配我的。那我的父母如果不认识耶稣基督，不信耶稣基督的话，也一样啊。所以我们以为我们祭拜的是死去的父母，其实祭拜的是魔鬼呀。大家知道日本为了陷害韩国呢，就把那些酒文化、喝酒的文化、酗酒的文化带入到了韩国，让很多韩国人酗酒喝醉，然后卖身子做妓女，为的是毁一个国家，毁一个国家的年轻人。大家可以观察一下我们现在的年轻人，一个年轻人家庭里如果年轻人堕落的话，这家庭真的就没救了。那我们国家现在处于这样的现状，大家怎么都不担，大家怎么都一点感觉都没有啊？我们的良心怎么都一点感觉都没有呢？我的良心要活啊！我们的良心活了，唯独耶稣基督的宝血使我的良心得救啊！我经常晚上会出门看一看，有时候会喝一些，去喝一碗汤。我就发现韩国腐烂的程度太严重了，整个世界现在都在腐烂。那么我们应该怎么办呢？那甚至我的家人正在腐蚀，正在腐烂，我自己却意识不到，我的内心腐蚀腐烂，我内心都意识不到啊。上帝向我们伸出的是救援的手，给了我们爱子耶稣基督，使耶稣基督的宝血，耶稣基督钉死在十字架上，是为了使我的罪恶得到赦免，为了使我的灵魂得救赎啊。上帝的爱是这样的长阔高深，深深地向我们显明了上帝的爱，而我们却始终顽梗悖逆，排斥这份爱，不认识这份爱呀。
上帝给我们指引的是一条活路，上帝把一切告诉我们，为的是让我们脱离罪恶来归向上帝，而靠我们自己做不到，唯独靠耶稣基督的宝血承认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啊。在这世上很多人呢去算卦，买一些护身符啊，买一些所谓的那些符咒礼啊等等，以为那些东西能帮自己好运气，以为那些东西能帮自己挡住一些灾难咒诅，但那些其实起不到任何的作用啊。很多开餐厅的人在餐厅的门口就挂一个大符记，说这样能捞符，我们人内心都渴慕祝福，而上帝的话语向我们指引了一条得福的路，而我们却不相信上帝的话语，不肯相信上帝的话语。我们最大的罪恶是什么？就是不认识自己，不相信耶稣基督，不相信上帝呀。上帝让我们认识自己，我们首先来认清我内心属于什么呀。在今夜，是最爱我的上帝召唤了我来到了主面前，比妈妈更爱我的上帝，比我的亲生母亲更爱我，最了解我，最疼爱我的上帝向我伸出救援的手，把我召唤到了耶稣基督面前呀。我们小时候经常会看到，哎呀，这孩子小时候可聪明了，但是没过十二年，没过二十年，这孩子怎么这么跟小时候不一样呢？那么我们身上有罪恶，我们祖宗犯了什么样的罪恶，在我身上全一一展现出来了。上帝把这一切全告诉我们，为什么告诉我们呢？为的是能让我们认罪悔改归向上帝，告诉我们这一切是让我们认罪悔改能够归向上帝呀。而很多教会却不愿意认罪悔改，我们生病，这疾病能得到医治，这是谁的作为呢？上帝能医治一切的疾病，上帝也能让我生病的。我们找一下撒母耳记上16章14节。很多人说，哎呀，这宗教不是自由的吗？宗教应该是自由的，不要再这样天真了，我们要信耶稣基督啊，信永生的上帝，上帝的话语，唯独上帝的话语使我获得释放，得以自由啊。世上的学问理论学得再多，文化知识再高深，我们还是不能得到释放，还是不自由的。唯独上帝的话语，真理的话语，使我的灵魂得救赎，使我得以释放，得自由啊。在这世上，为什么很多事情都由不得自己呢？我为什么会遇到这样的遭遇，自己却意识不到呢？我们自己种下的自己意识不到，我祖宗种下了什么我自己也不知道啊。箴言26章27节，比如说我给人挖坑了，结果我的儿女掉进这个坑里了。我们在现实生活中种下恶果，陷害别人，给别人行恶作恶，这都会落到自己身上，也会落到儿女身上。大家为什么还不听，不肯听，不愿意认罪悔改呢？上帝为什么说不信就是罪恶呢？为什么上帝说一定要相信耶稣基督，不信就是罪恶呢？不信耶稣基督的话，就会有审判，就会遭受灾难和咒诅啊。箴言13章21节，上帝把这一切实话，把一些真实的告诉我们了，而我们为什么偏偏选择不信呢？我们信耶稣基督，使我们的罪恶得到赦免，使我们得到上帝的帮助啊。很多人信一些宗教，为的是挡住一些灾难咒诅，而这世上的一切，无论是灾难咒诅，都是上帝的作为，上帝在主宰着这一切呀。犯罪恶的一定有罪恶的代价，那罪恶的代价就是死亡，死亡了就是永火的地狱啊。箴言13章21节，那么上帝为了让我们不至于灭亡，先给我们机会认罪悔改，以什么样的机会呀？就是通过各种各样的灾难咒诅，因我犯的罪恶，给我一些公义的审判和返还，通过眼前的一些
事故或者是灾难咒诅，我能够认识到，哎呀，这是我种下的恶果，是我祖宗种下的恶果，也是我的罪过。求主饶恕我，通过眼前的事情，能够认识到上帝的爱，能够认识到上帝的作为，从而能够真切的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认罪悔改，归向上帝呀。甚至我们很多人说是信主、信耶稣，来到了教会，但是很多人不敢承认自己是信耶稣的，因为行为上我根本就没有荣耀上帝，我行为上根本就没有遵守上帝的话语，甚至比不信的人更坏、更恶劣。上帝的教导是让我们在这世上做光、做盐，有好行为照亮身边的人。马太福音5:16，而我们很多信主的人在现实生活中不遵守上帝的话语，不顺从上帝的旨意呀。那我能说我是个信徒吗？我们每个人审查一下自己的行为吧。大家知道世上有很多巫婆搞邪术的，也能算出来什么。比如说魔鬼会说，哎呀，你这是属魔鬼的，魔鬼好像都明白一样。但是只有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能灭绝这魔鬼一切的作为。上帝能把魔鬼赶出去，上帝能把魔鬼放入一个人的心里。我们信耶稣基督就是要投靠上帝，依靠主耶稣基督的宝血，承认我是罪人，承认我的身份，我是个罪人，我出生在罪恶中，我活在罪恶中，一直做了魔鬼的奴仆，受魔鬼的支配，求耶稣基督的宝血赦免我，搭救我，使我脱离这些的罪恶，使我做上帝的儿女啊。在现实生活中，为什么儿女跟父母关系不和睦，而且夫妻之间经常有争吵纷争，性格不和睦，那这一切都有魔鬼的作为的。靠上帝的话语赶走这一切的恶魔恶鬼，靠上帝的话语使我的生命得救赎，使我的心灵得医治。3:16-14，我们读一下。耶和华的灵离开扫罗，有恶魔从耶和华那里来扰乱他。阿们。我们再读一遍耶和华的灵离开扫罗，有恶魔从耶和华那里来扰乱他。阿们。大家遇到困难了，有些人有很多的担心忧愁。提摩太前书6:10，我们担心忧愁的时候，正是说明我内心是属魔鬼才会有担心忧愁啊。上帝赐给我的心是平安的，耶稣基督是平安的，我内心服侍耶稣基督的话是平安的。约伯记3:24，而我内心担心忧愁，说明我内心并没有服侍耶稣基督，反而是属魔鬼了，才会有担心忧愁啊，担心钱财呀，担心健康啊，担心儿女啊，我担心什么就祸害什么了。担心忧愁导致心灵受伤啊。而我内心为什么有担心忧愁啊？因为我内心有贪婪私欲啊。马太福音15:19，我们内心有什么呢？我内心有恶念，有邪恶，我内心有贪爱钱财的邪恶，我内心有各种各样的罪恶，我内心的邪恶，我内心的私欲太容易让我离开信心了。提摩太前书6:10，而我内心的担心忧愁使我的头脑烦恼，使我的心灵受伤啊。担心忧愁的时候就祸害了自己，甚至是使灵魂死去啊，这多么的悲痛啊。而当今很多博士学位的人，很多所谓优秀的人，很多所谓的有学问有文化的人，却意识不到这一点。担心忧愁的话使自己的灵魂死去了。约伯记1:3，大家好好读一下吧。上帝是最爱我的，比我的母亲更爱我的只有上帝。上帝是要我不担心不忧愁的平安的生活，这是上帝的旨意。上帝是希望我能好好的生活，不担心不忧愁平安喜乐的生活，这是上帝赐给我的。而我们为什么偏偏做不到，甚至始终不相信上帝的话语呢？我做不到是因为我不信耶稣基督，不相信上帝的允许啊。
耶和华的灵离开扫罗，有恶魔从耶和华那里来扰乱他。大家知道，自扫罗不听耶稣的，自扫罗没有听耶和华，没有听上帝的话语之后呢，他离弃了信心，结果有恶魔从耶和华那里来扰乱他，有恶魔扰乱他，结果他想杀人，他的女婿他都想杀害。我内心有不好的想法的时候，那分明是有恶魔来扰乱我了。我们要时刻省察自己呀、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，靠着上帝的爱，把这一切的魔鬼的作为赶出去。我们希望自己的儿女能嫁个好女婿，能娶个好媳妇。但是为什么在现实生活中关系却不和睦呢？甚至因大家知道，在韩国呢都不想生孩子了，甚至信主的人也不想生孩子，没有信仰的人也不想信孩，也不想生孩子。那来教会信主的人也为什么不想生孩子了呢？总觉得是一种负担。而上帝的话语是什么呀？上帝的法则，上帝的旨意是让我们生育，让我们繁殖后代，能够生育养育儿女。因为这儿女是上帝赐给我的祝福，这儿女是上帝赐给我的产业。诗篇127篇呀。上帝的作为在主宰着这一切。上帝这有恶魔鬼来扰乱我，这也是上帝的作为。而上帝能把这恶魔鬼赶出去，而我们内心呢却意识不到这一切，不信耶稣基督，不投靠上帝呀。我们父母，很多儿女想对父母尽孝，但是做不到。创世纪17章，上帝是全能的，上帝是全能的，主宰着这一切。在座的各位，我们今夜每个人省察一下自己，我内心有担心忧愁的话，赶紧承认，哎呀，主啊，我内心 是属魔鬼了呀。我们内心的邪恶，我们这些罪恶的问题，只有耶稣基督的宝血能解决呀。我内心属魔鬼的时候，就滋生了烦恼，我头脑的烦恼只会害自己，祸害自己。我们找一下提摩太前书6章10节。提摩太前书6章10节，我们找一下。我身体不舒服的时候呢，我们就觉得什么都烦躁，跟谁都发脾气，也不想上班，也不想好好生活。那这一切，我们首先要承认这一切我内心到底是被魔鬼支配了呢，还是信靠耶稣基督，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赶走恶魔恶鬼呢？我们时时刻刻省察一下自己的内心吧。我的想法，我的行为到底是被魔鬼支配呢，还是投靠耶稣基督，信耶稣基督，靠着耶稣基督的恩爱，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能够战胜这一切恶魔恶鬼呢？唯独耶稣基督是战胜了一切的恶魔恶鬼的。我们担心什么就会祸害什么了。我担心儿女，结果我祸害了儿女，我担心什么就变成什么了，这多惨呢。所以大家担心忧愁的时候呢，大家赶紧警醒过来，醒悟，赶紧警醒过来，省察一下自己的内心，向主真切的祷告，向主求怜悯，求主怜悯我，使我的内心担心忧愁全消除掉，我担心的，我所忧愁的全向主一一的坦白叙说，求主帮助我，求唯求主耶稣基督的旨意行使在我身上，并不是求我内心的贪婪私欲。约伯记3章24节，求主帮助我，使我认识到我的罪过，使我真切的能够来到主面前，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认罪悔改。上帝是让我好，上帝是让我幸福的，上帝是赐给我祝福的，使我的内心平安喜乐的。
上帝并不希望我是担心忧愁愁苦啊。真切的祝愿大家能够领受上帝的话语。提摩太前书六章十节，我们读一下一二。贪财是万恶之根，有人贪恋钱财，就被引诱离了真道，用许多愁苦把自己刺透了。阿们。我们内心有担心忧愁的话，就刺透自己呀、啊。许多愁苦，贪恋钱财的人就离了真道，因离开了真道，因离开了信心，结果就用许多的愁苦刺透了自己呀、啊。我们担心忧愁的话，只会自己杀害自己。我离开了信心，就会害自己，甚至是杀害自己啊。我内心有信心，有耶稣基督居住的话，不会受困扰的。扫罗王为什么离开了上帝的话语呢？因为扫罗王没听从上帝的话语，扫罗王没有顺从，没有相信上帝的话语。大家如果不相信上帝的话语的话，就是犯罪，是最大的罪恶。不相信上帝话语的，那就是最大的罪恶。约翰福音十六章九节，刚才我们也读了。大家知道，人犯罪都是属魔鬼呀、啊。约翰一书三章八节，每当我们犯罪的时候，就要省察一下。哎呀，我是属魔鬼，我才会犯罪。而上帝的儿子耶稣基督显现，是为了灭绝这一切的魔鬼的作为。我们要信靠的是耶稣基督啊。信靠耶稣基督的宝血是为我留下的，主耶稣基督钉死在十字架上是为了我这个罪人得到救赎啊。我们在家庭里有时候很多人说，哎呀，父母和儿女之间关系怎么这么的不和睦啊。听说在以前呢，儿媳看婆婆的脸色，但是现在呢反了，婆婆看儿媳的脸色。而且很多儿媳因为看孩子太困难，所以呢就邀请婆婆一起生活，但是父母就觉得很有负担呀，因为儿媳图自己呀，而儿女希望这父母能帮到自己。父母和儿女之间怎么变成相互这种利益冲突之间的关系了呢？这都是因为我们离开了信心，被恶魔恶鬼的困扰所支配，而在现实生活中我们却意识不到这是魔鬼的作为啊。我们如果被魔鬼支配的话呢，就会有杀人的心，恨人的心。大家知道韩国人把女婿当成是非常宝贵的客人，而一个人被魔鬼支配了，就连女婿都要杀害，连女婿都嫉妒。扫罗都坐上了一国之王了，一国之王旁边有很多的精英扶持的，而这王为什么偏偏要妒忌自己的女婿呢？我们在现实生活中，夫妻之间为什么争吵，甚至争吵到要宁可杀对方的那样的程度？在工作上，在职场上，在自家人亲戚之间，我们争吵纷争，那都是因为我内心没有信耶稣基督，被魔鬼支配的时候就有这种可恨的心，讨厌的心，要争吵，要闹矛盾。那这魔鬼的作为也是上帝在主宰着。那上帝为什么让我被魔鬼所困扰呢？那是因为我没有听从上帝的话语，那是因为我没有信从，没有顺从上帝的话语。就像圣经中所提到的法利赛人文士一样，始终不信耶稣是上帝的儿子，不信耶稣是基督啊。不信耶稣是基督的，那就是最大的罪恶呀。约翰福音二章九节，我们读一下。上帝让我经历这种被魔鬼所困扰的这样的痛苦，这最终也是为了让我通过这种的经历认识上帝，认识上帝的作为，认识上帝的爱，认识上帝的
向我深深爱的那颗心意。扫罗多么的痛苦啊，要追杀自己的女婿。他的女婿一直帮他，替他做了不少事情啊，而扫罗呢，带着那么多的部下去杀害自己的女婿，而大卫呢，有机会杀害扫罗，大卫却没有。为什么？因为大卫是敬畏上帝的人，大卫是遵守上帝的话语，爱上帝。大家千万不要把扫罗看成是别人的故事，这扫罗就是大家和我呀，我们就是这个样子啊。我们不听上帝的话语，我们不顺从上帝话语的时候，我内心有那种可恨的心，讨厌的心，看着别人的错，咬牙切齿的不肯饶恕。别人稍微得罪了我，哎呀，我永不饶恕，怎么说也不愿意饶恕。这都是被魔鬼所困扰的时候，不饶恕人，恨人，讨厌人，爱跟人闹矛盾。我们今天听上帝的话语，我们要聆听上帝的声音，上帝的爱，从中认识到我内心的邪恶。原来我不听从上帝的话语，原来我这样的顽梗悖逆。希伯来书六章十四节，上帝是赐福于我们的，上帝是让我们一定得福啊，必定得福啊。不领受祝福的时候，不肯领受祝福，不肯领受上帝的爱，那就是自己选择了灾难和咒诅啊。而我们为什么意识不到呢？我不领受上帝的话语，说明我内心始终装满了恶魔恶鬼，不肯离弃罪恶。有上帝的话语居住在我的内心，就赶走了一切的恶魔恶鬼呀。上帝给我们眼前的困难，上帝给我眼前的困扰，正是在提醒我赶紧领受祝福吧，不要再选择罪恶了，不要再选择违背上帝的话语了，赶紧听从上帝的话语，聆听上帝的声音，上帝爱我的声音，上帝爱我的旨意。通过眼前的困境，真真切切地认识到上帝的爱，因上帝的话语，因光明的耶稣基督的爱，因主耶稣基督的宝血照亮了我的内心，使我认识到我内心的邪恶，使我认识到我内心的傲慢骄傲，从而能够真切地向主认罪悔改呀。我们平时多么的顽梗悖逆呀，不肯领受祝福，不肯领受上帝的话语，不肯认罪悔改呀。那分明是因为我内心有魔鬼支配着，魔鬼总要称王，魔鬼要成为我的主人，所以就排斥上帝的话语，排斥上帝给我的祝福，排斥上帝给我的爱，不肯领受上帝的话语，不肯认罪悔改。为什么上帝非要让我经历魔鬼的这些困扰呢？因为我总是顽梗悖逆，不听上帝的话语，不听从上帝的话语呀。上帝为什么要求我们顺从啊？因为上帝爱我，通过顺从上帝的话语，我能领受庞大的祝福，是上帝的旨意，是顺着上帝的旨意走，不是随着自己的肉体啊。这是多么庞大的祝福啊！约翰福音二章九节，我们来读一下。顺从的时候有奇迹发生啊，那不顺从，不听从上帝的话语，那就是罪恶，而且有灾难，是很可怕的。申命记三十章十五节，我们眼前有永生的生命，有祝福，而也有祸患和死亡。而我为什么偏偏要选择祸患和死亡呢？申命记三十章十五节呀。我内心担心忧愁的时候，我内心总是忧心忡忡的时候，赶紧承认，哎呀，主啊，我又选择了恶魔恶鬼呀，我没有听从上帝的话语，反而在离弃主的话语。我们因担心忧愁使内心受伤，伤的是自己的心灵。箴言十八章十四节呀。上帝是赐福于我们的，而我们偏偏为什么不愿意领受祝福，反而总是选择灾难和咒诅呢？我内心的担心忧愁，我内心的一切琐碎的事情，无论什么事情都向主承认，一一的交给主啊，把一切交给主啊。很多人光身子来到教会，却不肯真切的认罪悔改呀。
真切的祝愿大家来领受上帝的话语，听从上帝的话语啊！感谢主，感谢主帮助我们，感谢主今天使我们聆听如此宝贵的话语。上帝在做所有的事情，真切的祝愿大家听从顺从上帝的话语啊！信心正是听从顺从上帝的话语啊！约翰福音三章三十六节，信心就是顺从听从于上帝的话语啊！大家身患重病了吗？相信今夜上帝医治我这疾病，因为上帝是全能的，上帝是最爱我的，上帝能赶走一切的恶魔恶鬼。只有上帝搭救我脱离这一切的困境，只有上帝搭救我使我脱离这死亡啊！大家如果愿意领受祝福的话，就听从上帝的话语，上帝的话语绝不害我。那有些人就说，哎呀，那我现在始终属魔鬼了呀，我内心属魔鬼的话，赶紧承认主啊，我是罪人啊，只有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搭救我，使我脱离这一切的邪恶的恶魔恶鬼啊，求主帮助我，我愿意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得救赎，我愿意听从上帝的话语，我的性格很古怪，我的性格很奇怪吗？求主怜悯我，求主帮助我，使我不再被魔鬼支配，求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洗净我一切的罪恶。巫婆能赶鬼吗？搞邪术的巫婆没办法赶鬼的，只有主耶稣基督灭绝魔鬼的一切的作为，只有上帝赶走一切的恶魔恶鬼，只有圣灵赶走一切的恶魔恶鬼啊！我们要投靠的是耶稣基督，信的是耶稣基督啊！夫妻是一体啊，而夫妻为什么不承认是一体呢？始终心怀二意啊！我内心信靠耶稣基督，内心服侍圣灵了，赶走内心的恶魔恶鬼的时候，夫妻关系自然就和睦了。上帝是最爱我们的，而我们却不愿意领受上帝的爱。在今夜，求主帮助我们，我们每个人内心服侍耶稣基督，迎接耶稣基督，靠着耶稣基督的宝血真切的认罪悔改啊！我们面临的所有的困惑，我们面临的所有的问题，在工作上面临的问题，父母和儿女之间的问题，在家人里家庭关系不和睦的，我们今夜求主帮助我，这一切的问题困惑来到主面前，求主帮助我。约翰福音二章九节十节，我们读一下，一二。管宴席的尝了那水变的酒，并不知道是哪里来的，只有舀水的佣人知道。管宴席的便叫新郎来，对他说，人都是先摆上好酒，等客喝足了才摆上次的，你倒把好酒留到如今。阿们。您看呀，知道这是水，但是耶稣让他把这个水倒进这个缸里的时候，他们顺从了，顺从了，结果就变成葡萄酒了。我们今天抛开自己的想法和理论，顺从上帝的话语吧。只要顺从听从上帝的话语，上帝为我负责呀。主啊，感谢主。而我们最大的弱点就是不顺从，我们总是爱投靠的是自己的想法和理论。我们不听从不顺从上帝话语的时候呢，就被魔鬼支配了。我内心被魔鬼支配的时候，就担心啊，忧愁啊，有烦恼啊，使心灵受伤啊。我内心心灵受伤害了，就自己害自己啊。我们平时为什么会发脾气呢？我很疼爱我的儿女，但是我没说几句话我就爱发脾气、生气、发火，在现实生活中跟别人爱发火呀、发脾气呀，这都是被魔鬼支配，都被魔鬼困扰了，才会发脾气、发火呀、生气呀、不肯饶恕啊。
您看今天这佣人明知道这是水，但是照着耶稣所交代的如实的照做了，结果水变成了葡萄酒。约翰福音二章十节呀，我们现在按照理论知识所明白的，哎呀，医生说了我这疾病治不了了，尽管我有这方面的世上的理论知识，但是因信耶稣基督，我顺从上帝的话语，听从上帝的话语的时候，上帝给予医治的，这分明是能行的。主啊，我们感谢您，相信上帝是把这最好的一切全给了我们，上帝最爱我们。上帝告诉我们，听从上帝话语的时候有奇迹发生，为什么呢？您听从上帝的话语有荣耀，是显出上帝的荣耀啊。约翰福音二章十一节，我们读一下，一二，这是耶稣所行的头一件神迹，是在加利利的迦拿行的，显出他的荣耀来，他的门徒就信他了。阿们。这样显出上帝的荣耀，为的是使身边的人领受这福音，使身边的人领受这喜乐，使身边的灵魂也得救赎啊。这正是荣耀归给上帝，彰显出的是上帝的荣耀。我明知道我的事业现在倒闭了，我知道我的夫妻关系现在性格很不和睦啊，我知道这一切的事实，而上帝的教导是让我爱人如己，爱妻子，爱丈夫，服侍妻子，服侍丈夫，这时候就如实照着上帝的话语照做嘛。这时候有奇迹发生，心里的恶魔恶鬼退去了，上帝支配着我，上帝主宰着我的心怀意念呀。很多人很心疼啊，哎呀，我家的儿女怎么不听话呀，我家孩子怎么这么的不争气呀。不要这么想啊，分明是因为我的内心没有遵循上帝的话语啊，我总是按照我的肉眼，按照我的内心的贪婪私欲看待一切，我并没有遵循上帝的话语，并没有听从耶稣基督的教导啊。我们一起告白吧，现在一定是能行的，上帝医治我，上帝改正我的，上帝的话语是如实实现的。而我们呢，内心总是偏向的是自己的想法，我们内心偏向的总是自己的理论知识，我们把自己的理论知识全抛开，我们只顺从上帝的话语，听从耶稣基督的教导吧。顺从的时候，结果有奇迹发生了呀。很多人说，哎呦，我的丈夫性格可不好了，哎呀，牧师啊，您没见过我家妻子，她特别的脾气大呀，这一切都不是问题呀。最关键的是，我的内心紧紧抓靠的是什么？我的内心紧紧抓靠的是耶稣基督的话语，照着耶稣基督的教导如实的顺从，听从上帝话语的时候，上帝为我负责。照着耶稣基督的教导如实的顺从的时候，水变成了葡萄酒。我知道我的性格很糟糕的，我知道我是罪人，我们都是罪人的身份是污秽肮脏的，而我内心紧紧抓靠的是上帝的话语，照着上帝的话语顺从的时候，上帝负责我，上帝改正我啊。大家不要再按照自己的肉眼看待自己的儿女啊。启示录三章二十节，上帝在每个人的胸口在叩门呀。问题是我的内心不敞开，我的内心不愿意迎接上帝，我的内心总是不接受耶稣基督啊。我们总是不听从耶稣基督的话语，总是排斥这祝福啊。我们不要听人的理论知识，我们只听从上帝的话语，我们的内心要聆听主耶稣基督的话语，这福音是上帝的话语啊。上帝能使无变有，上帝现在也在赐福于我，上帝要求我们顺从上帝的话语，为的是赐福于我们，为的是让我们领受这一切美好的上帝的恩典。听从上帝话语，相信耶稣基督的时候，就能领受这一切的祝福，而不听从不顺从，就导致内心忧愁伤心啊。我内心担心忧愁的时候，引起的是头脑的烦恼，我内心的担心忧愁伤害我的心灵啊。而今天只要听从顺从上帝的话语的时候，上帝医治我的疾病的。箴言十八章十四节，我们的病根这原因都在我的心灵里啊。我们感恩感谢吧，上帝把这么好的教导给我们了，上帝只要求我们顺从啊，
这昼夜来到主面前祷告吧。阿门，我来到主面前祷告了，哀痛的痛苦痛哭流泪着祷告吧。阿门，我顺从了，来到主面前哀痛着流着泪水祷告。我们把我们的心把我们的身体献给主，顺从于主的话语，服侍主啊。因主的话语，因主耶稣基督，我饶恕所有人。因主的话语，因主耶稣基督，我爱所有的人，服侍所有的人。这时候上帝在做事，上帝为我行奇迹，上帝负责一切呀。那么往往通过最亲密的人给我一些试探，比如说我做不到的，通过家人来试探我。这时候大家不要觉得不高兴，哎呀，这是上帝在提醒我呀。哀痛的人是有福的，面对这样的事情我要祷告，流着泪水祷告，哀痛的祷告啊。马太福音5:4，我哀痛的流泪的祷告的时候，上帝医治我的心灵，赶走我内心的恶魔恶鬼，上帝赐给我的是平安喜乐，使内心的一切的担心忧愁全除掉了。罗马书15:13，相信在今夜上帝最爱我，我们心灵里告白吧，主啊，我现在只顺从主啊，主啊，我现在开始主顺从主。那么我们应该顺从什么呢？通过我的家人，通过我的妻子，通过我的丈夫。哎呀，这样的人我可不想顺从，大家千万不要这么想啊。我的丈夫脾气特别坏呢，我的妻子呢脾气特别糟糕呢，这一切的原因不是原因啊。我妻子脾气不好，我丈夫脾气不好，是我需要悔改的内容，我替他认罪悔改吧。马太福音10:36，我们需要做的就是温顺的接受现实，顺从顺从主耶稣基督的话语。我的儿女性格不好吗？我们顺从主耶稣基督的话语，不要投靠自己的想法理论，不要相信自己的感觉和想法。上帝能使无变有，上帝在做一切的事情，这一切是由上帝主宰的。罗马书4:17呀，我们静静地闭上眼睛，在这一瞬间，我内心总是在想着什么呢？我内心灰心丧气了，哎呀，我身患重病了，这疾病得不到医治啊，哎呀，我有好几十年的经验经历呢，这肯定不行啊，哎呀，我家孩子我特别了解他，他肯定不行，他这性格改不了啊，哎呦，我这个事业已经毁了，这可怎么办呀？哎呀，我可是没福气的人呀，我这面相长得就不好啊，这一切都是我的想法理论，这一切都是世俗的标准和理论，全抛开吧，我们只听从上帝的话语，顺从耶稣基督的教导。我心里是污秽肮脏的罪人啊，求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洗净我，我把我内心的一切的伤痛，我把一切的忧愁全向主一一的交代，向主陈述。主帮助我，主给我开路，主赐给我的是奇迹般的祝福啊！顺从上帝的话语，因为上帝最爱我，上帝要求我顺从，为的是赐福于我。我们顺从听从于上帝的话语吧，相信这一定是能行的。无论别人怎么说，我们内心紧紧抓靠的是主耶稣基督的话语，顺从听从于上帝的话语啊！我父上帝，实在是感恩感谢于您，感谢上帝赐给我们如此宝贵的话语，赶走我内心的恶魔恶鬼。主啊，我们今夜来到主面前，为的是投靠主啊。主啊，求主赐给我们圣灵，使我们领受上帝的话语。主啊，我现在遭遇了什么样的痛苦问题了吗？是我面临的个人的问题吗？还是夫妻关系之间遇到了困难吗？儿女遇到了困难了吗？我事业上遇到了瓶颈，遇到了困难吗？或者说经济上遇到了困难吗？在今天我们痛哭流泪哀哭向主真切的祷告吧，我们一起真切的呼喊主啊，真切的祷告，一二，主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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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们听从顺从于主耶稣基督的话语。主感动我的心灵的时候，求主帮助我，使我顺从听从于主的声音。主啊，求主帮助我，
使我不再投靠我的想法理论，不要按照我的理论思绪来看待一切事情。求主耶稣基督的宝血洗净我，求主耶稣基督的宝血赶走我内心的恶魔恶鬼。主啊，唯独我父上帝主宰着这一切，求主帮助我，使我成为崭新的新人，有新的开始。我父上帝，求主帮助我们，我内心渴慕圣灵，我内心渴慕上帝的话语，求主帮助我，使我的内心领受上帝的话语，使我们获得这奇迹般的祝福。主啊，我内心的担心忧愁，我多么的无知，始终不认识上帝，不肯相信，不肯相信上帝。主啊，求主饶恕我的罪恶。主啊，主啊，主的声音在问我，有没有爱我？你有没有爱我？有没有爱主啊？我一直有没有爱主呢？主啊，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们每个人省察内心，我有没有爱主呢？一直以来，我有没有爱我的主啊？我有没有爱主呢？我有没有因爱主耶稣基督顺从听从了主的话语呢？主啊，求主饶恕我的罪恶。主啊，就在今夜，求主帮助我们，使我们的内心获得圣灵，使我们的内心领受上帝的话语。主啊，主的爱深深地向我们伸出了救援的手。主啊，主在问我们，我有没有爱你？主啊，我们有没有爱你呢？主啊，求主帮助我们。